晚间新闻梳理全天的新闻热点。大家好，我是鲁南，下面来看详细内容。元旦假期旅游市场复苏，文旅部统计，国内出游超过5200万人次。国务院联防联控机制今天召开新闻发布会，介绍中医药医疗救治工作有关情况。阳康后如何重返运动？广东省体育局发布指南。马上进入今天的晚间新闻。元旦假期您出游了吗？随着各项疫情防控优化政策措施的相继落地，文旅行业也迎来了新形势下的复苏。据文旅部数据中心测算，这个元旦小长假，全国国内旅游出游超过5200万人次。一起来看具体内容。经文化和旅游部数据中心测算，2023年元旦节假期，全国国内旅游出游5271.34万人次，同比增长0.44%，按可比口径恢复至2019年元旦节假日同期的42.8%，实现国内旅游收入265.17亿元，同比增长4.0%。其中，机票、酒店量价齐升。今年元旦假期，国内机票订单量较疫情前的2020年元旦假期上涨2%。机票均价从2020年同期的676元上涨至905元，酒店订单量较2020年同期上涨32%，酒店均价也从229元上涨至244元。国内各大目的地城市也开始走出疫情的阴影，广州、上海、重庆、北京等城市进入热门目的地榜单前10。长线游方面，深圳至成都、深圳至重庆、广州至重庆、广州至成都上榜元旦假期民航航线订单量排名前10。此外，火车票热门线路榜单中，广深、长三角区域前往西部、中部省份的火车客流量显著增长。用车方面，广州的白云机场和广州南站分别成为用车订单最高的机场车站。元旦假期，广州开展了形式多样的文旅活动，共接待市民游客272.17万人次，接待外地游客130.66万人次，文旅行业收入超过20亿元。同时，1700多家文旅企业资源面向全社会陆续发放3轮共计2000万元消费券，在元旦假期消费交易了1.5万笔，核销120余万元消费券，重新燃起了广大市民游客消费热情。在今年的元旦假期期间，广州各大景区都推出了丰富多彩的活动来迎接新年。那据统计，广州15家重点景区在元旦假期期间共接待游客超过了41万。那其中，白云山、广州塔、长隆等景点都是最受游客欢迎的。广州塔一般我们都是在电视上看到的，然后今天是正儿八经的实际的去看了一眼。除此之外，元旦假期，广州市各红色文化场馆全部向市民游客免费开放，宣传历史文化，讲好广州故事。此外，形式多样的亲子活动也同步开展，寓教于乐。农江所旧址纪念馆举办的福满枝祈福鲜花挂件、迎春银柳福桶 DIY 等活动，将传统年俗文化融入活动。假期每天吸引超过1000人次入园参观。有很多的家长呢，就会趁着节假日的时间呢，带上自己的孩子来到农江所这边去学习红色文化知识。青年学生他们也非常的喜欢来农江所这边打卡学习，风景很优美，既可以在这边拍照留念啊，也可以通过展览呢学习到红色知识。今天，国务院联防联控机制召开新闻发布会，介绍中医药医疗救治工作有关情况。国家中医药局负责同志和有关专家出席发布会，并回答媒体提问。当前，我国疫情防控工作重心从防感染转向保健康、防重症。农村是做好疫情防控和医疗服务保障的重点地区。老年人、孕产妇、儿童、慢性基础性疾病患者是健康服务的重点人群。这些老人家的用药，我们的前提是早期干预、全程干预，一定要早期。当他一出现恶寒、头痛、一点点发烧或者胃肠不好的时候，我们就开始选药了。高烧的患者也是比较多，我们用麻杏石甘汤和银翘散组建的一个健儿解毒方。大多数病人能够在24小时、36小时，他就可以把体温降下来了，病人就留下一点点咳嗽，很快就医好了。
广州中医药大学副校长、广东省中医院院长张忠德还表示，中医药在治疗疾病和保障健康的过程中非常强调三因制宜，所以按照中医的群体辩证方案区分南北药方，收效比较显著。另外，很多患者在康复的过程中都会出现咳嗽的症状，不少人也担心这种反复持续的咳嗽会不会变成肺炎。医生表示，咳嗽主要是来清理呼吸道异物和分泌物，是一种保护性反射。这个呢，可以明确的说，咳嗽本身呢不会引起肺炎。那么如果是肺炎的咳嗽，那么它就一定有这个高烧啊、喘促啊，像这个大量的黄黏痰啊，以及这个食欲的严重下降。如果出现这些个肺炎咳嗽的这些个症状，那就应该及时的到医院就诊。此外，专家提醒，一些特殊人群在感染了新冠病毒以后，不能自行使用中成药，必须在医生的规范指导下才能用药。特殊的一些人群，65岁以上，尤其是8岁以上的这个人群，还有我们那个有慢性基础病的，如果那个感染了新型冠状病毒以后呢，吃用中成药的时候一定要给我们的专业医师呢咨询，否则的话呢，可能在重叠反复用药过程中会耽误病情。阳康后多久能恢复运动？日常锻炼又该如何循序渐进地进行？近日，广东省体育局正式发布新型冠状病毒感染转阴后重返运动指南，为阳康人群开出科学的运动处方。近期，不少新冠病毒感染者经过居家治疗，身体逐渐康复。为了强身健体，康复者在转阴后都把运动锻炼提上了日程。跳下繩啊，跑下步咁樣咯，都係啲簡單啲嘅運動啦，可能。也有部分市民表示，身體康復期間暫時不打算做運動。因為係當時以發燒為主，個人會比較攰，咁就所以就基本上都係以休養為主，運動會比較少。有研究表明，不少新冠病毒感染者在转阴后，短期内会遗留一些健康问题，其中以疲劳、咳嗽等症状最为常见。进行正确且适度的体育活动，对于患者恢复健康有非常积极的意义。那么阳康后多久才可以恢复运动呢？日前，广东省体育局发布指南表示，对于无症状或轻型新冠感染患者，连续2次核酸阴性或者3天抗原检测为阴性且没并发症的，可以考虑适当运动。最简单的就是自己在平地走走路。那走走路，比如说我上到3到4楼都没觉得很明显的气喘，或者是我连续走路走6分钟，如果你的6分钟能够走到450米以上，你没有觉得很胸闷的话，那这种情况下的时候呢，一般来说就允许开始恢复循序渐进的一些运动了。指南提出，运动可以分成3个阶段，从低强度开始。第一阶段可以先做呼吸、拉伸、瑜伽等训练，每次是15到20分钟。第二阶段以快步走、太极、8段锦、俯卧撑等训练为主。第3阶段可以恢复平时个人喜好的运动项目。要注意的是，每阶段至少保持10天。出现明显的胸闷、气短或者口唇发紫、有点冒虚汗、头晕，必须先停下来，先休息。一般来说，新冠病毒感染者需要3倍于感染天数的时间才能恢复到原来的运动状态。医生提醒，恢复时期切忌盲目过度运动。其实现在发现也有不少比例的这个病人啊，这以后呢都出现有心肌的这个损伤，所以希望更平时底子比较好的、自认为很健康的人更加要小心，而且不要一下子就恢复了平时的这个大量的这个运动量。此外，还有一些人表示，阳康后容易犯困和健忘。对此，中国医师协会神经内科分会认知障碍专业委员会专家组曾公开发文提到，感染新冠病毒之后，的确有患者会出现大脑处于模糊状态症状。不过，脑雾症状不一定伴有大脑的结构性损伤。新冠患者在痊愈后，脑雾一般可以恢复。医生提醒，可以通过合理摄入一些膳食补充剂来缓解脑雾症状。一般来说呢，它是短期内，但是呢，有些人会时间会比较长，它可以恢复。一般呢，1个月到1年左右。我们要
要休息好，最少要8小时以上，要充足的睡眠。还有一个呢，我们要合理的一个饮食，还有高蛋白，多喝水，要合理的安排一些科学的锻炼。近日，在各大社交平台频频出现求购静默人免疫球蛋白的信息，以及自行服用抗生素的经验贴。对此，医生紧急提醒：药品使用一定要遵医嘱，使用不当反而会损伤健康，无需盲目抢购。近日，网传一些医院将静注人免疫球蛋白作为新冠重症用药之一。随后，很多网友在社交平台求药，静注人免疫球蛋白价格水涨船高后，更是一瓶难求。不了，没货了，现在。为什么呢？到处都缺，旁边啊，这条街的都卖完了。作为血液制品之一，静注人免疫球蛋白又称静丙、丙球、球蛋白，属于处方药。根据公开资料显示，球蛋白可在人体中起到预防感染、防止自身抗体对自体的损伤、提高人体免疫功能等作用。什么病情有帮助，然后好多人都去抢，我觉得不要跟风吧。医生表示，静注人免疫球蛋白临床上一般只用于先天性低免疫球蛋白血症、特发性血小板减少症紫癜等。目前尚无确切证据表明其对新冠有预防和治疗作用。就是很多包括新冠的病人，他免疫球蛋白是足够的。就像我们已经吃饱饭了，那你非要说再输免疫球蛋白，就是刚吃饱了又要再吃饭，就是这种感觉，那实际上是没效的。据悉，目前各医院内静注人免疫球蛋白的供应正常，价格平稳。医生也提醒市民，千万不要把处方药当成补药。人免疫球蛋白在输注过程中很容易出现过敏反应，严重时可能危及生命。也就是除了它这个药用下去之后，免疫球蛋白可以有过敏啊、病毒感染的这个副作用之外，还有这个血栓的风险，这是对新冠病人是不利的。抗生素俗称消炎药，是不少家庭的常备药，因此也出现了有些新冠感染者为减轻病症而自行服用抗生素的情况。通常来说不主张吃抗生素，那个新冠感染是一种病毒感染，所以它这个不对症的。医生表示，感染新冠病毒5至7天后，由于抵抗力低，有可能合并细菌感染，只有这种情况才需要服用抗生素。然而，判断是否有细菌感染，需要通过抽血或胸片等方式进行判断。滥用药物可能会造成诸多副作用。最大的副作用和风险最大高的副作用就是休克，还有比如说很多抗生素口服的话，它消化系统会有副作用，恶心啊、想吐啊，甚至腹泻啊等等。今天，全国首个基层医疗保供云平台抗疫云仓在广州正式启用。平台将对接全国1500个县区、100家基层医院和村卫生室，助力做好农村地区防疫体系运转、重点人群就医和药品保供等工作。针对近期广州感冒发热类药物需求激增的情况，广州白云区率先建立新冠防治社区公卫诊疗平台，与区内基层社区医院联动，分级诊疗、早诊早治，为市民提供10万份防疫包，大大疏解群众用药难问题。在此基础上，白云区政府和重点医药企业总结经验，与中国医药物资协会共同成立全国首个基层医疗保供平台抗疫云仓。该平台将覆盖服务超1500个县区、40万终端、3600万慢病患者。过往的这个互联网的这个平台呢，更多是在公立大医院在建设。我们的基层呢，原来是没有互联网平台能够去应用的。基层百姓要获得一个药物，可能流通要通过很多的环节，所以我们通过互联网平台的力量，抗疫物资能够直通到乡村医生，直通到每一个乡村的这个用户手里。近日，国务院联防联控机制印发《加强当前农村地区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疫情防控工作方案》，重点要求做好农村地区防疫体系运转、药品供应、重症治疗、老人儿童防护等方面工作。为响应号召和助力加强基层农村疫情防控，抗疫云仓将药品以最扁平化路径、平价便捷供应到基层和群众，加强对基层乡镇农村地区医疗卫生机构的支持。下一步的重点是面向那个广大的这个粤东、粤西、粤北这些这个乡镇的这个农村地带，为这个村医、卫生院、卫生室提供更多的这个防疫包的这个服务。
从本月1号开始，新修订的《中华人民共和国体育法》正式施行，其中明确指出要优先发展青少年体育，并为青少年和学校体育的优先和深度发展提供了全方位法治保障。在广州，体育教育的实施进展如何呢？一起来关注。教育部于2021年9月提出，要保障学生每天校内校外各1小时的体育活动时间。在广州，目前全市中小学的校内运动1小时已经达标。1个小时是有课间操嘛，踢足球、打篮球都会，比较均衡吧。但对于教育部要求的校外1小时体育锻炼时间，实践过程中难以得到保障。不少学校通过布置体育家庭作业的方式，督促学生校外运动。老师会布置手机上的体育作业、跳绳，还有一些体育游戏，很喜欢。在新修订的体育法中，将学校体育的章名修改为青少年和学校体育，把青少年体育和学校体育并列，充分说明发展青少年体育不仅需要学校的努力，也需要家庭社会的通力协作。从社区体育，然后把我们青少年的节假日，包括社会机构的怎么联动在一起，还必须科学，你还不能过量，又不能不够，所以校外的这个指导，包括家长对这个锻炼的一些常识、一些科学常识也要到位。新体育法还明确配备学校体育的软硬件，包括对体育教师的待遇、教练员的岗位设立、聘用优秀退役运动员、配置场地器材等方面提出要求，通过法律层面予以明确规定。目前，广州的中小学校也会利用放学的时间引入校外培训机构，提供给学生足球、篮球、羽毛球等等的项目供选择。但针对体育类的培训机构的资质和服务质量的问题，省教育厅和体育局也都会推出一系列的设置标准，例如通过设等级等等的方式来加强事中事后的监管，从而有效地促进青少年体育类培训机构的健康发展。党的20大报告指出，全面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化国家最艰巨、最繁重的任务仍然在农村。去年以来，云浮市围绕解决乡村发展不平衡问题，按照党委领导、政府主导、市场推动、村村参与的工作思路，推行政企村共建模式，全面发起村级集体经济攻坚行动。2022年，云浮市总共投入7.73亿元，利用正银出资、企业经营、村当股东的模式，推动17个政企村共建养殖小区项目落地建设。其中，大美养殖小区已于8月份投产，总投资2600万元，建设12栋鸡舍，年出栏肉鸡量300万余，还带动了周边近110名村民就业。第一年收益分红成功兑现125万元。来，这是2022年的分红辛苦了，祝你新年快乐，事业蒸蒸日上。今年我们村有了个新的身份，成为养殖小区项目的股东之一。今天我们真正享受到分红。去年底，云浮市集体经济经营性年收入突破10万元的行政村，较2021年翻了一番。从2023年起至2038年，云浮市每个行政村年集体经济经营性纯收入均将超15万元。收入增加了，群众的利益便能落到实处。在罗定市平塘镇，大家正在研究新的一年要如何利用好这些收入。我们计划将各村收到年度收益的60%用于再投资入股，让收益雪球越滚越大；30%用于巩固拓展脱贫攻坚和全面推进乡村振兴；10%用于公益事业等支出，让发展的成果更多惠及广大群众，让党的决策部署更好地在基层落地落实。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我们在广州，祝您晚安。